我的恋爱脑长姐为了一个小白脸选择放弃豪门第一继承人的身份，父亲怒不可遏，我在一旁笑得温柔。太好了，我的机会来了。爸，这是林宇，我男朋友。长姐一脸羞涩向父亲介绍道。父亲一脸冷漠，眼神没有转向他们。长姐又换了一声，脸色变得有点白了。我在心底啧了一声，平常嚣张跋扈的大小姐居然还有这么一面。不得不说，宋依依是真的强，有未婚夫的情况下居然还敢领回来一个男朋友。你还记得自己的身份吗？正看报的父亲终于抬起头来，直视宋依依。坐惯了高位的男人气势不怒自威，被骄纵坏了的大小姐估计还没意识到父亲生气了。我心想，在一旁给父亲倒茶。我把视线转向宋依依的男朋友，除了脸蛋好点，没看出什么特别的。爸爸，我真的很喜欢林宇，我想跟徐家解除婚约。宋依依语气带着点撒娇，娇滴滴说道。胡闹，我跟你徐伯父商量好了，下个月你们就订婚。父亲的语气不容回绝。宋依依脸色变了，声音变得尖利。我不要，我不是傀儡，我有自己的想法，你不能强迫我，我是不会跟徐少川订婚的。他恶狠狠地看向我，要订让宋夏去订吧，同样都是您的女儿，凭什么是我？漂亮的杏眼中燃烧着怒火，像是要把空气点燃似的。我在心里冷笑了一声，这么多年了，宋依依还是这么单纯，被偏爱的真的是我吗？如果是我被偏爱，宋依依能力这么糟糕，父亲却从没想过动摇他继承人的位置，宁愿让他跟徐氏联姻交好也不换人。闭嘴。父亲按了按眉心，我立刻贴心的上去给父亲按摩舒缓头疼。宋依依看着我们这父子女孝的画面更愤怒了，又一次叫喊道，我不可能跟徐少川订婚，您死了这条心吧，林宇才是我认定的爱人。宋依依，你想清楚了。父亲目光带着冷意审视着他。当然我跟林宇会幸福的。宋依依一脸坚定。我又抬头仔仔细细的看了一眼她男朋友，这什么祸国妲己。扫视完后我有些失望，还是没看出来什么特别的，难道真的只是看中了他的脸？我很困惑，这种姿色的会所里多的是，宋依依怎么会被迷得失了智？哦对，她本来就没有智。想到这我笑得更温柔了。父亲目光里的冷漠让我嗅到了点什么，我笑盈盈道，姐姐，爸爸身体不好，你少说两句吧。不用你假好心，虚伪。宋依依脸色厌恶。父亲的眼神更加冷了，缓缓开口道，跟徐家的婚约我会去解除的。爷，爸爸，我就知道你会答应我的，谢谢老爸。宋依依笑得甜蜜，丝毫没有觉察出父亲目光中的冷意，还挑衅地看了我一眼。听到父亲的话，我意识到我的机会来了。晚饭后我跟着父亲来到书房。爸，公司跟徐氏集团合作的那个项目现在才刚开始，如果现在解除婚约的话，势必会引起外界猜测，造成公司股价波动。我冷静地一字一句道。父亲上下审视了我一眼，我停停站立在那里，没有怯懦，大方回视过去。我不惧怕别人利用我，我害怕的是自己连利用价值都没有。那你觉得该怎么办？父亲面容严厉，眼神冷漠地问道。婚约继续履行，宋家又不是只有一个女儿。我面色温婉，语带暗示。好好，是我宋家的女儿。父亲忽然褪去了眼神中的冷漠，像是第一天知道还有我这个女儿一样，开怀大笑。他沉吟片刻，又接着说道，下周来公司上班吧。好，谢谢爸。我面色平静，轻声回应。周一宋依依看到我来到公司，瞪大了她那双漂亮的眼睛，面色扭曲，眼神不可置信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爸爸让我来公司上班。看着宋依依震惊的面容，我的心情有点愉悦。你又来抢我的东西了是不是？她眼神愤怒，气得浑身发抖。姐姐别忘了，我也是宋家的女儿，宋家二小姐。我轻轻一笑，在她耳边轻声道。她浑身像冒火一样，你算什么二小姐，跟你那个贱人妈一样下贱。听到这我眼神一冷，我跟宋依依确实不是一个妈生的，她妈是江家大小姐，而我妈就是个陪酒女。当年江宋两家联姻，江大小姐跟宋总夫妻恩爱，有了爱情的结晶宋依依，而我妈在江大小姐难产去世后爬上了宋总的床，维持了一段露水关系，后来为了上位使手段才有了我。估计她要是知道有了我不仅没上成位，还会被打发走的话，得回过头用锤子敲醒自己吧。我妈生下我后见挽留不住宋总，拿了钱立马就走人了，把我扔在了宋家门口，得亏是夏天没把我冻死。宋总不知道当时怎么想的，就把我留了下来。我跟宋依依关系不是一直这样的，小时候我俩还亲如一人，后来宋依依知道了我有个陪酒女妈，再加上我不懂藏拙，掩住了她的光彩，她才开始讨厌我。最开始我不明白怎么回事，还一门心思黏着从小一起长大的宋依依，直到有一年冬天她把我推到了人工湖里，可能跟我那个陪酒女妈一样吧，我从小就自私防备心重，可对宋依依我毫无防备。她面带讥笑，声音嘲讽，一个陪酒女生的女儿有什么资格跟我做姐妹？周围的富家公子大家小姐眼神冷漠地看着我在湖里挣扎，笑得肆意猖狂。自那次撕破脸之后，她开始明目张胆的使坏，把我关在厕所，在我课桌上写字辱骂。我不知道她什么时候变成了这个样子，同时我也意识到她不会变回原来那个宋依依了。我回过神，目光冰冷，看了宋依依一眼，没理会她的叫嚣。三，宋家宴会厅灯火辉煌，父亲嘱咐我今晚务必照顾好徐少川，要让这个徐家未来的掌舵者对我满意。看着远处坐在轮椅上的那个身影，我笑容更真切了。我快步走过去，笑得情真意切，你好徐少，我是宋夏，父亲让我来接待您。我从司机手里接过轮椅，稳当地向宴会厅里走去。怎么看我是个瘸子，宋家打算换人塞给我了？坐在轮椅上的人眼神阴沉，阴阳怪气道，怎么会，姐姐今天有点事没来宴会。我面色不变，笑容依旧温婉。刚说完，我就看到宋依依穿着亮闪闪的高定礼服，挽着她的那个男朋友走过来了。我面色一僵，眉心跳了一下，
不是说有事吗？看来你们宋家存心想让我当乌龟王八蛋啊。徐少川扯了下嘴角，皮笑肉不笑。我嗓子一梗，没想到宋一真的蠢到没脑子，把他那个男朋友带到这种场合给徐家难看，生怕宋一再过来巴巴点什么。我步履优雅，速度半点没减慢，推着他进了宴会厅。进去后场面静了一瞬，随后又恢复了嘈杂。少川，老徐怎么没来啊？父亲一脸和蔼，目光温和地看向他，眉眼间溢满笑意。徐少川一改在门口的阴阳怪气，礼貌颔首，父亲有个重要会议，抽不开身，让我带他向您问好祝寿。几个世交伯父围了过来，满面笑容，连连夸赞他一表人才，眼里却隐隐埋着一抹怜悯跟小心翼翼。应酬一圈后，我跟着徐少川出了宴会厅，刚出去他眼神沉下来，隐隐闪过一抹欲色，骨节分明的手指轻敲着轮椅扶手，望着远处的衣香鬓影。你是不是也同情我是瘸子？听见他冷不丁的出声，我回过神，同情你？我嗤笑一声，同情你有亿万家产要继承吗？徐少川停了敲动扶手的动作，扭过头忽然哼笑一声，宋小姐怎么不继续装贤妻良母了？我没回话，反问一句，徐少不也没在我面前装吗？他眼里闪过一丝兴味，徐徐开口，比起宋依依，我更看重宋二小姐。我嘴角勾起一抹弧度，那要合作吗？徐少川眼中兴致盎然，我趁热打铁继续开口，出了车祸后徐少在徐家地位也没那么稳了吧，不如我们联手打开局面。他缓缓坐直了身子，收起了玩味的神色，眼神变得认真了起来，朝我伸出手，荣幸之至。我挑了挑眉，回握过去，合作愉快。四，跟徐少川敲定了合作事宜后，我们的关系一日千里，愈发亲密。我陪他出席慈善晚宴，他帮我拓宽人脉，结识商界大腕。徐家接班人的能量果然不可小觑，凭着他的关系，我拿到了好几个项目，当然没让他白出力，每个项目让他十个百分点的利润，真是空手套白狼。我面上不动声色，心里暗骂，徐少川似是看出了我的愤愤不平，勾起唇角，等你成为徐太太那天，这十个百分点我可以放弃。看来他看出来了，父亲最近的撮合愈发明显，换人履行婚约的态度昭然若揭。那我很期待，我回忆一笑，徐少川是个可靠的合作的对象，至少目前来说合作很愉快。他借我打击他那几个蠢蠢欲动的私生子兄弟，我借他拿到更多的资源，当然利润共享。我眼光不错，这几个项目收益不菲，受了我的刺激，宋依依一反常态，在公司事务上更加积极，不似往常的三天打鱼两天晒网。我的好父亲，哦不是宋依依的好父亲，态度又暧昧起来，一面撮合我跟徐少川稳固两家的关系，一面培养宋依依，让他慢慢接手公司。看来好父亲是忘了当初给我画的饼了。我在心底冷笑，想让我当宋依依的磨刀石，也不看我同意不同意。父亲面上对我的态度愈发和颜悦色，然而公司的核心业务却不曾让我插手。跟徐家的婚约，最近两家就会发布声明，宣布你跟徐少川的婚事。父亲脸色和蔼，仿佛我是他最受他偏爱的那个女儿。最近先别忙公司的事了，专心准备婚事吧。好，我会准备的。我缓缓放下手中的刀叉，扭头看向父亲，面色温婉，眼神如目，满是敬服。父亲的眼中划过一抹满意。宋依依在一旁娇笑一声，稍后开口，妹妹放心，公司的事由我帮着父亲。五，徐少川坐在一旁，饶有兴趣地看着我是订婚宴的礼服，怎么样，很漂亮，都包上吧。他眼中闪过惊艳，朝一旁的店员开口。订好礼服后，徐少川看了眼时间，朝我看过来，到饭点了，去吃个饭。不聊，送我回去吧。我脸色平静，淡淡开口。司机过来将轮椅收起，小心把他扶抱到车里。他眼里划过一抹狼狈，神色恼怒，又开始阴阳怪气，最近碰上麻烦了吧，你开口求我的话，我也不是不可以帮帮你。求你？徐少川瞬间哑火，眼神茫然，像一只张牙舞爪的野猫被兜头泼了一盆水。看你有诚意，我勉强帮帮你。徐少川反应过来后冷哼一声，那多谢徐少了。我弯了弯唇角。下了车，徐少川忽然叫住了我，我回过头，眼神疑惑，宋夏，抛去利益你还会选择嫁给我吗？夜间微热的风拂过脸颊，仿似恋人温柔的手一般。我看着他一向阴沉不动声色的脸上闪过忐忑，忽然笑了，我以为徐少不会问出这种问题。晚安。道完晚安后，我转身离开房间里，我没有开灯，静静地站在窗前，凝视楼下那道安静的身影。坐在轮椅上的徐少川姿态没有往日那么端正，忽然他抬头往这边看了一眼，稍后挥了挥手，让司机过来推走了他。黑色的车辆缓缓驶离，如同被漫无边际的夜晚吞噬了一般。我打开灯，懒懒靠在沙发背上，扭了扭脖子，想到徐少川的话感到有点好笑。抛去利益，抛去利益还剩什么？抛去利益的话，这个婚约根本就不会存在。宋徐两家都是老牌企业，可是同起不同命，徐家趁着政策红利的东风，眼光独到，在多个领域布局，慢慢形成了今天的庞然大物。而宋家依旧守着如今的一亩三分地，虽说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也大不如从前了。两家的情谊还没深到徐家来扶贫的地步，这婚约倒是让人捉摸不透。按了按太阳穴，不再想这些，还是先看眼前的是吧。六，订婚宴过后，我重新回到了公司。这次父亲没再说什么，宋依依进来在公司里风头越来越盛，俨然有了马上要接班的味道。厕所里几个员工窃窃私语，你听说了吗？董事长马上要提宋大小姐当副总了。是吗？不过也是意料之中，傻子也能看出来董事长对宋大小姐的重视，一个个好项目往宋大小姐手里送，这想搞砸都难。果然是豪门父女情，不过宋二小姐也不错，前段时间订婚整个 H 城大半权贵都来了吧，那也跟宋大小姐比不了。听说徐家接班人腿脚不能动，嫁过去也是伺候人的命，还得是宋大小姐。听说这二小姐就是个私生女，上不了台面，
我打开厕所门，走到镜子前，补了补妆，朝他们微微一笑。宋总监，几个人面色刷的一下变了，瞬间四散走开。扫了一眼镜子里的自己，依旧妆容精致，姿态优雅。我勾起一抹跟往常别无二致的弧度，踩着8厘米的高跟鞋转身离开。办公室里，桌子上堆着最近还没来得及处理的文件，我一本一本翻开，仔细评估他们的价值。慧慧，进来一下。我拨了内线电话，叫了助理进来。这个项目我看了看，非常具有投资价值，你去把详细资料准备一下。慧慧点头应是，站在那不动。我抬头看向他，目光询问，老大，你是不是马上就要退下去了？慧慧咬咬牙开口问道，怎么了？公司最近都在转，董事长马上要把公司交给宋大小姐了，你要被赶出公司了。我笑了笑，没正面回应，这不还没被赶出去吗？安心工作。慧慧应了声是，出了办公室。去顶层办公室里，父亲坐在红木桌后面，面色间春风得意，看来最近这几个项目着实没少盈利。夏夏，你昨天给我的那个项目我看了看，确实不错。机会吗？多的是，这次这个项目就让你姐姐先练练手吧。我绷紧了身子，爸，这是我抓住的项目，一个项目而已，别那么小气吗？宋依依娇笑一声，笑盈开口，你就这么定了？父亲一锤定音。我面色不平，眼里还留有高涨的怒色。出了办公室，宋依依的表情变了，姿态张狂，她洋洋得意，漫不经心地撩了撩头发。宋夏，别想跟我争，你没这个资格，你也争不过我。她脸上的得意毫不隐藏地露了出来，眼底是明晃晃的嘲讽。我呼吸急促，捏紧了拳，气得浑身发抖。宋依依踩着10厘米的高跟鞋，哒哒哒地转身离开，她的姿态一如既往的嚣张。我看着她的背影笑了，还真是一如既往啊，穿个高跟鞋也要比我高。我咬了咬后槽牙，心里愤愤不平，这个光鲜亮丽的好项目就留给我的好姐姐吧，看看她到底能不能吃得下。宋依依带着她的团队一遍遍地做策划，争取拿到这个项目的负责权。助理慧慧在一旁急得不行，老大，这个项目要就这么眼看着让大小姐抢走，我们不做点什么吗？看着小姑娘焦急的面色，我来了兴趣，可怜巴巴开口，我就是科地里的小白菜，爹不疼娘不爱的，我能怎么办？小姑娘急得都快掉眼泪了。我见状赶紧开口，别着急，我心里有章法。慧慧一脸怀疑，我无奈地揉了揉额头，才慢慢开口，你安心工作，别想太多。爸，半月后招标会上，宋依依成功拿到了这个项目，她一脸得意，笑得张扬。宋夏，没想到我能拿到这个项目吧，等这个项目完满结束后，爸爸就会宣布把股份转给我的消息了。宋依依一脸炫耀，言语间满是小孩子得到糖般的欢喜。是吗？那我可真羡慕呢。我笑得温柔，这股份看来你是得不到了，我的好姐姐。没看到我愤怒的表情，宋依依有点失望。很快项目一步步地向前推进着，进展很顺利，宋依依的面色越发欣喜。不久一条热搜出其不意地跳了出来，项目合作的 L2 集团爆雷，老总携款出逃，项目算是彻底打水漂了。这下父亲估计该暴跳如雷了，这个项目公司前期投资可不小。我倒有些好奇宋依依会怎么跟董事会解释，毕竟这公司可不是父亲一个人说了算的。我靠在黑色皮质的办公椅上，手指不停地转着签字笔，等着宋依依的到来。来了。宋依依没打招呼，直接就推门进来，像个发狂的野牛犊子一样冲了过来，眼眶发红，气得快要失去理智。宋夏，你是不是故意设计我？那个项目你是故意让我去抢的，对不对？我一脸无辜，我怎么知道你会过来抢这个项目，而且 L2 集团爆得这么突然，我怎么可能提前知道？我微微一笑，继续开口，姐姐还是先想好怎么给董事会交代吧。你这是没完，我们走着瞧。她把文件摔在桌上，怒气冲冲地转身离开。就桌上手机铃声响起，是徐少川打来的，我按了接听。 H 公司的徐总今晚会去何家的晚宴，合作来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勾起了嘴角，谢了徐少，你可以不用这么客气，未来的徐太太。低沉的声音从电话里传来，带着点笑意，晚上见。晚上见，我愉快地回了声。傍晚，徐少川从车上下来，拄着支红木拐杖站在车旁等我，他略有些吃力，额头上冒出一层细汗，腰腹力量紧绷。我惊讶地看向他，你现在能站起来了？我有些不可思议，车祸后医生虽没明说不可能，但言下之意可能性很小，让家属别抱太大希望。也因此，徐伯父把外面的几个私生子接了回来，意图丝毫不加掩饰。嗯，给你一个惊喜。徐少川眼神亮晶晶的，脸色不再像前段时间那么阴沉，看来这下你那几个兄弟要做无用功了。我朝他一笑，调侃道。银白色的车辆在盘山公路上快速行驶，很快就到了何家。晚宴上觥筹交错，人影奢华，跟何总说话那位就是 H 公司的徐总，为人很低调。徐少川用眼神往那边指了指，衣着得体的中年男人面带微笑，跟一旁的何总交谈着，看上去很儒雅。我晃了晃杯中的红酒，徐总一向被称为儒商，很讲道义，祝你顺利。跟徐少川碰了碰杯，我抿了一口红酒。徐少川把我带到徐总身旁，开口问候，徐伯父最近身体怎么样？还不错。少川，这位是？男人声音温和，用目光询问。宋夏，我的未婚妻。徐总微微一笑，目光带着点笑意，朝我点头。宋小姐。我面色敬仰，语气带着敬重，朝他颔首致意，久仰徐总大名。气氛逐渐融洽，我将话题慢慢引到了宋氏集团在建筑设计方面的优势，看来宋小姐是有备而来。我抿了抿唇，微微一笑，不错，把你们的策划书发我一份。徐总笑着开口，那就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我举了举杯，宋小姐看来很有信心，徐总冷笑一声，继而开口，合作愉快。十，
回到家中，我面色还带着些未曾褪去的愉悦。佣人走了过来，二小姐，先生在书房等您。我敛了神色，面色如常。爸，我扫了一眼，宋英也在。这个项目最开始是你找的吧？父亲压抑着喷发的怒火，冷冷开口。是，那你现在想想怎么办吧，否则就等着董事会的怒火吧。真是姐姐的好父亲，看来是想直接把责任转移到我身上了。父亲，我会给董事会一个交代的。我没多解释，直接应了声。订婚宴后，父亲给把手里的一部分股份转让给了我和宋依依，给了我 10%， 转给宋依依 20%。 父亲手上还剩了 25%， 依然是公司持股最多的股东。这周董事会上，几个跟着父亲一路打拼到现在的元老级股东朝父亲发了难，这次给公司带来这么大的损失，谁能负得起这个责任？我看大侄女怕是撑不起这大梁，公司要交给她，我怕我这股份明年就缩没了吧。老宋，我们在公司这么长时间了，平时你的决策咱老几位哪个不支持？这次你可得给个说法。对，必须给个说法，不然我就把股份抛售出去。几个股东你一言我一语，纷纷冷冷开口。父亲目光朝我看来，我开口安抚几个股东。各位叔伯，大家都是公司的老人了，也是看着我跟姐姐长大的，大家如果对我有那么一点信任，那就给我几分钟听我说几句行吗？那就给夏丫头一个面子。占股最大的一个先开了口，其他几个股东也不再说话。我拿起了桌上的 U 盘，插在了会议室的电脑上，把 PPT 投在了投影仪上。情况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严重，这个工程确实是打水漂了，可现在只要找到一个新的跟这个同等体量的项目，完全可以弥补这次损失。几个股东垂下了嘴角，冷淡开口，说的容易，现在这个关头到哪找去？夏丫头如果光说两句这个救下来吧，不用再说了。我面色不变，如往常般温婉开口。各位叔伯别着急，这是 H 公司最近招标的项目，这个项目体量跟我们之前那个比可以说不相上下。我昨天刚刚拿到了这个项目的合作权。几个股东不再揪着之前那个项目不放，换了一副表情，纷纷调侃道，虎父无犬女呀，老宋，有时候鸡蛋不用放在一个篮子里。一个股东开口暗示道，旁边坐着的宋依依面色一黑，倒是学聪明了，没开口反驳。十一，自此项目事件后，父亲像是对宋依彻底失望了，开始让我慢慢接触公司核心业务，我逐渐处理的得心应手，父亲眼里的满意之色越来越浓。而宋依依经过了这次失败后，仿佛准备摆烂了一样，又回到过去三天打鱼两天晒网的日子。我面色一冷，这就受不了了，她开始两三天才来一次公司，又成了过去那个蹦迪泡吧的大小姐，每次见到她都抹得像鬼画符一样。傍晚我刚回到家，就见到宋依依又穿着超短裙，开着辆红色敞篷车准备出去。怎么一次失败就受不了了？我嗤笑一声开口讽刺。宋依依翻了个白眼回道，用不着你管。被噎了一下，我没再开口。是用不着我管，我是谁呀？我算什么呀？人家还有个好父亲在呢。我闭上了嘴，匆匆回家拿了份文件后朝餐厅出发。跟张总谈完项目后，脑袋发胀，看了一天文件的眼睛也有点色意。傍晚的风微微带着点凉意，倒是吹的人神清气爽。我让司机把车开到了附近的一个公园，下车吹了吹风，沿着公园的林荫小道慢慢往前走，感受空气中花草的味道。昏暗的巷子里传来呜咽声，隐隐的呼救声。我转头看去，这熟悉的超短裙。我眼神慢慢变冷，目光含着冰凌。踢掉高跟鞋，从地上拎起两块石头，朝趴在女人身上的两个男人靠近。一人兜头砸了一下，地上躺着的那个女人衣衫被撕得破破烂烂，脖子处满是红痕，哭得满脸湿泪。真是宋依依。两人反应过来，脏手朝我抓来，真是活得不耐烦了。我拳拳到肉，一人给了一脚，下面的脏东西不想要可以不要。不一会儿，两个人躺在地上哭嚎。我报了警，等着警察到来，然后给宋依依整了整衣服，把外套脱下来拢在了她的肩头，把她从地上扶了起来。宋夏，她抽抽噎噎开口。我面色阴沉，没说话。宋夏，她再叫一声，小心翼翼地看我，眼里还残存着惊恐。怎么了？我不耐烦，恶声恶气开口。见我开口，她又不出声了。我继续问，你男朋友没陪着你？什么男朋友？她带着泪的脸上满是困惑。就之前你认定的爱人，不惜为了他退婚那个林宇。哦，早分了，你还记得他名字啊？我都快忘了。我嗓子一梗，他倒恢复得快，见危险解除，又成了那副大小姐模样，踩着尖锐的高跟鞋走到两个男人旁边，一脚踹了上去，正中男人的命根子。活得不耐烦了，敢动我？宋依依恨恨开口。很快警察到了，把我们带回去做了记录。问询完后，宋依依紧跟在我身后，一步也不离。上了车，她老老实实地坐在后座上，扒拉着手指头。忽然宋依依拽了拽我的衣角，夏夏。我身子一僵，没应声。以前宋依依也一直这么叫我，后来有一天她忽然就变了，我怪她也没那么怪她，我知道她是她又不是她。对不起，旁边传来她低低的声音，不太真切，但还是清晰地传到了我的耳里。心脏处像被击了一下，又像是被密密麻麻的蚂蚁噬咬，有点发麻。用不着，我冷淡回了一句。第二天，宋依依坐在饭桌前，朝我扬起明媚的笑容。夏夏，我回来了。我目光呆愣，不复往常的沉静。回来了吗？她好像真的回来了。夏夏，你还生我的气吗？她眼睛亮晶晶的，一眨不眨的盯着我。要不然我把股份都转给你好不好？反正我也不喜欢这些。耳朵里还有些嗡鸣，眼前发昏。我硬邦邦的回了一句不用，说完又觉得有些烦躁，是不是太凶了？我抬头看向她，宋依依依然是那副面带宠溺的模样。我在心里小小松了口气，她没生气。外面阳光明媚，鸣蝉不知疲倦的嘶叫着，空气中满是花香的味道。我勾起嘴角，
真好。12，办公室里，老大，不太对劲，市面上还有另一股人在收公司散股，数量很大。慧慧站在办公桌旁，眼神疑惑。另一股人，我轻声呢喃，心里隐隐约约有一个答案。这周董事会上，我的猜想得到印证。会议室里，徐少川坐在上手，懒懒拨弄着衣服上的袖扣，对上我的目光，面色显示坦然，冲我挑了挑眉。意料之外，也是意料之中。扫了眼屋里的人，有种尘埃落定的感觉。夏夏，还是我赢了。徐少川勾起嘴角，愉悦地说：“是吗？”我眉宇间的平静让他有些不安。徐少川张了张嘴，想继续说，电话响了，是他的。他的手在空中顿了顿，定定看了我几秒，才划了接听。听完电话，徐少川的面色一点点变得阴沉，如乌云压顶一般压抑。上周发现有人收购股权后，我就让人去查父亲跟宋依依，没想到宋总在外面还有一个私生子，刚找上门就哄得宋总要把股权都转给他。父亲真是老了，果真老糊涂了。好在发现及时，用了点手段让转让协议作废了。散会后，父亲还有些愣怔，好似受到打击一般，显得苍老了许多。夏夏，徐少川忽然出声叫住了我。我回过头，站在那儿的男人身姿挺拔，气势凌厉，看来他恢复的不错。我礼貌颔首，恭喜痊愈。你一定要这么生分吗？你是我的未婚妻，不是吗？未婚妻这几个字在舌尖打转，我直视他的眼睛，语气平和，继续开口，恐怕很快就不是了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徐少川摇摇头，喃喃低语，像是在回答着自己。他目光紧紧盯着我，语气似乞求。夏夏，只当徐太太不好吗？不好，我不愿意。我回答的斩钉截铁，他面色隐有难过。经过今天，两家的婚约怕是要彻底告吹了。徐家打着婚约的幌子意在收购宋家，我们天然站在对立面，我不可能让宋氏被收购。徐少川收起脸上的失落，目光平静，最后深深看了我一眼，转身离开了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有些出神。动心吗？有一点，毕竟他帮过我许多，都是凡人，往往不经意的瞬间最动人心。说起来，徐少川在我面前狼狈的拄着拐杖，脸色慌乱，小心维护自己自尊的那一刻最让我心动，但也只有一点点罢了。我不会为他放弃我的生活，围着他打转，安心做他的徐太太，同样他也不会。想起订婚宴后做的那个梦，我嗤笑一声，许氏世界意识察觉了不对劲，赐给我一场算是美梦的梦。梦里我是女主，徐少川是男主，我陪着残疾阴沉的他不离不弃，他许我一场盛世婚礼，一生美满，唯一不顺意的大概就是婆婆偶尔的嘲讽以及贵妇圈无聊的议论吧。13，回到家里，宋依依在等着我，她眨眨眼往楼上指了指，小声开口，父亲在上面等着你。我闻言去了书房，看到屋里的画面，我有点讶然。父亲看到我进来没有出声，只提笔在宣纸上写了几个大字，生于忧患，死于安乐。看到这几个字了吗？父亲抬起头，目光平静地看向我。我点点头。宋夏，你打小就是个有野心的孩子，也许公司交给你才是对的。父亲看了我许久，才缓缓开口，指甲掐了掐掌心。我想到那个年幼的自己，最希望得到的就是父亲的承认，可惜父亲的目光从不会落在自己身上。我从过往中回过神，这是两份股权转让协议，依依跟我说他对公司的事不感兴趣，要把股权转给你，我和依依的股权都会转给你，你有了绝对控股权，在公司决策就不会有太大掣肘。父亲从抽屉里拿出两份协议，展开让我签字。我眼神愕然，盯着两份文件有些发愣，看来父亲这次是真的做决定了。下了楼，宋依依过来紧紧抱住了我，我的手在空中颤了颤，才回抱了过去。14，自接手了公司后，我大刀阔斧的改革，改变公司僵化陈旧机制，强化核心竞争力，公司市值算是翻了好几番。父亲干脆退休了，赋闲在家，每天养养花逗逗鸟。回到家，父亲正在伺候他那一园子嫩绿的大葱，为了这葱还特意搭了个大棚。屋里电话响了，是宋依依打来的。夏夏，想我了没？视频那头的她笑容灿烂，看上去好像在深山老林里。宋依依最近爱上了四处旅游，探寻少有人知的风景，她把到过的地方都拍成了短视频，还积累了不少粉丝。屏幕里的她看上去黑了不少，但眉眼间的笑意格外明媚。爸想你了，让你早点回来。哦，是爸爸想我了呀，知道了。她拖长音，眼神带着促狭，好像看穿了我的嘴硬。聊了一会儿后，她眼神变得低落，低声道：夏夏，原来真的还有连学都上不了的小孩子啊，他们好可怜。会变好的，我安慰他，又接着开口，记得注意安全，姐。第二天，我让小慧查了贫困地区教育的相关情况，看到照片上那些孩子茫然的眼神，好像有点理解了宋依依的心情。我以宋依依的名义设立了慈善基金会，专门帮扶贫困地区儿童接受教育。没多久，宋依依就回来了。夏夏，我回来了，开心吗？一见到人就给了我一个熊抱，爪子全扒拉在我身上。她懒懒靠在沙发上，眉眼放松，讲着在外面遇到的趣事，当真是跌宕起伏。想起自己起早贪黑的工作，忽然有点嫉妒，怎么回事？她抬头看了我一眼，忽然止住了话头，话锋一转，夏夏，徐少川好像要结婚了。我微微一怔，脑海里闪过那个阴沉的青年，顿了顿才开口，挺好的，每个人都有选择自己生活的权利，我们都选择了自己更想要的，不是吗？窗外阳光正好，蝉鸣欲噪，